励志4个月拆遍所有 1.5P 空调，本期带来的是各位网友们留言非常多的鸿蒙智选的风神之眼，小米的强劲风。还是老规矩，我们只拆机，不做任何主观评论。视频下面不会有任何的带货链接，详细的拆机数据会以表格形式给各位打在公屏上。闲言少叙，我们直接开拆，玩的就是真实。两款空调现在已经拆箱完毕，我们来称一下重量。在称重之前呢，我们用一个1000克的砝码来校正一下秤。这是1000克的砝码，然后秤上面显示是1000克，秤没有问题。我们现在来开始称重。小米的强劲风，它的内机重量是11.75千克。鸿蒙智选风神之眼，它的内机重量是10.35千克。小米的强劲风，它的外机重量是28.60千克。鸿蒙智选的风神之眼，它的外机重量是27.15千克。小米的强劲风，它的标称重量是27千克，它的制冷剂是232，标称注入量是0.83千克，就是830克。鸿蒙智选的风神之眼，它的标称重量是26.5千克，它的制冷剂是232，注入量是760克。现在呢，两款机型的外机已经拆机完毕了，我们来看一下两款机型的外机配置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冷凝器，鸿蒙智选的风神之眼外机的铜管采用的是7毫米的铜管Phi7的。我们来查一下铜管的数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一共是双排，每排12组，合计24组48根Phi7的铜管。鸿蒙智选风神之眼蒸发器的高度是51.5厘米，鸿蒙智选风神之眼冷凝器的长度是77.5厘米。鸿蒙智选风神之眼的电机采用的是珠海凯邦电机，铜线33瓦，1000转每分钟。小米强劲风冷凝器的铜管采用的是7毫米的Phi7铜管。我们现在查一下铜管的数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同样是双排12组，合计24组48根铜管。小米聚省电它的冷凝器吃片的高度是53.5厘米。小米聚省电它的冷凝器吃片长度是89.5厘米。小米聚省电它的风扇电机采用的是滤制电机，铜线60瓦，1000转每分钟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两款机器的制冷系统。小米的聚省电压缩机采用的是海力的压缩机，型号是 GTX 130RK UF6 V8A。然后我们再向上看，上面这个位置四通阀，小米的采用的是3花的四通阀，铜制的四通阀。然后我们再向下看，在下面这个位置是有电子膨胀阀的，电子膨胀阀同样采用的是3花的电子膨胀阀。鸿蒙智选的风神之眼采用的是海力的压缩机，压缩机的型号是 GSD 098XK UF7 V6B。然后我们再向上面看，它同样四通阀采用的是铜制的四通阀，四通阀的品牌是敦安的。然后我们再向下面看，这个位置它是有电子膨胀阀的，电子膨胀阀采用的同样是敦安的电子膨胀阀。两款机型的内机呢，现在我们已经全部拆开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它们的蒸发器配置。我们先来量一下蒸发器这个吃片的长度。鸿蒙风神之眼内机蒸发器的长度是69.5厘米，小米强劲风蒸发器的长度是70.5厘米。我们看一下铜管的直径，小米强劲风蒸发器铜管的直径是5毫米 Phi5的铜管。鸿蒙智选风神之眼
蒸发器铜管的直径是5毫米 Five 的铜管。我们现在来查一下铜管的数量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鸿蒙智选风神之眼，它的蒸发器一共是16组，32根铜管。鸿蒙智选风神之眼，它的内机灌流风扇的直径是11厘米。鸿蒙智选的天神之眼在这个位置是有电辐射管加热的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。小米强劲风，它的内机一共是36根铜管。我们现在量一下它灌流风扇的直径。小米强劲风，它的内机灌流风扇直径是12.5厘米。我们看里面，小米的强劲风是没有电辐射管加热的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两款产品的部件电机。鸿蒙智选的风神之眼，在这一侧呢是有2个部件电机，然后在下面呢是有1个部件电机。部件电机选用的品牌呢都是欧凯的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小米的强劲风。小米的强劲风在这侧有一大一小2个电机，在下面呢有1个小的，然后在另外一侧呢还是有1个大的部件电机。部件电机4个采用的也都是欧凯的。以上就是本期拆机测评的全部内容，详细的拆机数据也给各位打在公屏上了。大家还想看哪些产品的拆机对比测评，请打在评论区。我是家庭圈库里，只分享关于家电的。